这就是赶完队伍的欢快的一个周末，所以我跟我朋友约了这周末一起煮火锅吃。我已经买到一个二手的锅了，但是还没有灶，所以我们决定去稍远一点的那个 Kmart 去买一个电磁炉。我的宿舍虽然在堪培拉市中心，但是这边没有 Kmart， 就是澳洲最便宜的百货超市，所以我们几个人还约好坐公交车去旁边去 Belconnen 的商圈去买。我的两个朋友来啦，这是两个东南亚同学，左边这个叫 Juno， 右边叫 Brennis。在澳洲坐公交车是一件很烦的事，因为他们班次很少，所以需要提前看准时间卡着点来，而且要招手公交车才会停，我到现在都老是忘。当然现在疫情还是比较严重，口罩需要戴好。同样下车也是很手动的，你需要按这个红色的按钮。坐了20分钟的车来到了 Belconnen 的商圈，一进门就是这个很大的 Target， 但是 Target 这个商场比较贵，所以我很不想去。这边真的各种商店都有，我觉得 Belconnen 比堪培拉市中心住的还方便。这就是我们想去的 Kmart， 澳洲这边的华人把它尊称为 K 妈，因为我们太喜欢这里的便宜东西了。我们进门就直奔厨房区去了，看到我当时买的这个20刀的厨房套餐，现在都觉得好便宜。 Kmart 真的东西很多，品类丰富，但是我们今天目标明确嘛，就买一个灶就可以了。最后我们选了这个才29刀的电热灶，老是想有点便宜，真怕它出车祸。逛完 Kmart 我们就去旁边的亚洲超市买一下食材。在澳洲像这种猪头肉啊、猪蹄这种非常规的肉类是比较难买到的，所以今天蛮开心的看到这些国内爱吃的东西。我自己也是买了份猪蹄，打算之后卤来吃。今天煮火锅的话就买了一份新鲜的牛肚给你阿珍。之后呢我们又逛了一家韩国人开的亚洲超市，真的没想到这边居然有国内常见到的火锅底料。我们在这里买了一些冻的肥牛卷跟鱼丸。终于买完所有需要的东西了，我们又坐着公交车原路返回了学校。刚从超市回来之后先去打了一下网球，回来之后呢我就要去我的朋友家啦，先把我这个锅还有我自己的一些蔬菜带上。我现在就端着这口锅跑到我们隔壁宿舍，我端着这口锅电梯背后还有一个人，着实有点尴尬。我们三个虽然说住得很近，但是宿舍都是隔一条街的，所以我先去 Juno 家里面帮他拿一些东西。 Juno 真的很会做饭呢，他在家里面先煎了一块羊排，到时候我们带过去吃。煎完羊排之后，他把这个剩下的油做成了一个酱叫 gravy， 但我真的没听过，再把我嘲笑了一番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大包小包就拎着去 Brennis 家。这边宿舍都有门禁，所以提前让 Brennis 下楼接一下我们。之所以选择 Brennis 家吃饭，是因为他住的是五人合租的大房型，他的这个公共区域真的好大呀。试了一下这个29刀的灶，没想到真的很好用。今天我就是负责切菜，火锅里我真的很爱蒜末。我们还把 Brennis 两个室友叫上一起吃了，这个局真的是亚洲民族大融合。牛肚、鸭胗还有豆腐我都切好了，虽然说刀工一般啊，但是还是有那个样子。现在让我们欣赏一下菲律宾同学吃麻辣火锅的吃法，真的把我惊到了。辣锅一上来就涮蔬菜，这真的是可以的吗？哎，不过不管他们怎么吃了，我自己还是有我地道的调料的。这个辣锅的油都被他们舀走了，我只好自己给自己倒一点辣椒粉。真的没想到这个牛肚好新鲜啊，超级好吃。吃完之后我们又玩了一下真心话游戏， Juno 真的是我的快乐源泉。谈笑之间不小心都到了10点过了，我还有一个 quiz 11点之前必须要做，所以完美的错过了收拾这个环节。我们其实还有好多食材没有吃完，我就带了一部分回家，真是一个完美的方式结束周末。明天又开始上课了，那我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